如果你没有看完这支影片，你的平衡能力将会持续每天衰退，不是因为年纪大了，而是因为3个习惯正在悄悄伤害你的身体。我是一位从事老年医学超过30年的医师，这些年来，我看过太多长辈因为一次跌倒，整个人生都改变了，住院、开刀、长期卧床，甚至失去独立生活的能力。根据台湾老年医学会2023年的统计，超过35%的65岁以上长者有平衡问题，其中1/3的人每年至少跌倒一次，这不是小事。一次跌倒可能就改变了你的整个人生。但我今天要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只要每天3分钟，你就可以重新启动身体原本就有的平衡能力。这不是什么高科技，也不需要去健身房，只需要你愿意开始。很多台湾的长辈习惯久坐，害怕运动，担心会跌倒。但你知道吗？越不动，身体就越容易忘记怎么保持平衡。就像一台车子长期不开，零件就会生锈。我想跟你分享一个真实的故事，这是关于一位72岁的陈伯伯，他住在台中，他曾经因为一次跌倒，整个人失去了信心，连走路都要扶墙。但是3个礼拜后，他可以自己走得很稳，甚至开始早上散步。他是怎么做到的？答案就在接下来的内容里。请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这样你就不会错过我们分享的健康建议。我想知道你有没有在认真看这支影片。如果你觉得这个内容对你有帮助，请在留言区打数字1，如果没有，请打数字0。陈伯伯的故事会让你明白，即使失去信心，你还是可以重新站稳。让我好好跟你介绍陈伯伯，他今年72岁，住在台中，是一位很喜欢种菜的退休老师。他的院子种满了丝瓜、空心菜，还有他最骄傲的9层塔。每天早上，他都会在院子里忙上1-2个小时。但是半年前的一个早上，一切都改变了。那天他在厨房洗碗，地上有一点水，他一个不小心就滑倒了。虽然没有受伤，但是那一刻的恐惧深深印在他心里。他说：“我站起来的时候，心脏跳得好快，脚在发抖。从那天开始，我就不敢再去早上散步了。”陈伯伯的女儿很担心他，在洗碗槽旁边放了一张椅子，让爸爸可以坐着洗碗，但是这样反而让问题更严重。陈伯伯的髋关节跟腰越来越僵硬，走路的时候步伐变得很小，而且总是要扶着墙壁才敢走。他跟我说：“医生，我是不是真的老了？我现在连走路都怕，更不用说种菜了。”我看着他，心里很心疼，但我也知道，这不是因为他老了，而是因为他的身体忘记了怎么保持平衡。我告诉他：“陈伯伯，你不是因为身体虚弱才跌倒，而是因为身体太久没有练习平衡了，就像一台机器，长时间不用，功能就会退化。”陈伯伯听了之后，眼睛亮了起来。我教他3个简单的动作，每天早上只要7分钟。一开始他很紧张，但我跟他说：“慢慢来，不用急。”3个礼拜后，陈伯伯回诊的时候，整个人完全不一样了。他走路不用扶墙了，步伐变得比较大，而且他告诉我：“医生，我昨天去院子理拔草了。”虽然只有10分钟，但是我觉得自己又活过来了。陈伯伯的故事不只是关于身体的改变，更是关于信心的重建。当身体重新记起怎么保持平衡，心里的恐惧也就慢慢消失了。你可能会问，这么简单的动作真的有用吗？答案是肯定的。但在教你这些动作之前，我要先让你了解为什么你会失去平衡。很多人以为平衡变差是因为年纪大了，但其实不是这样。真正的原因是你身体里面的3条讯号线路睡着了。让我用最简单的方式跟你解释。第一个原因，关节僵硬 （joint stiffness）。你的脊椎、髋、
关节、脚踝如果变得僵硬，身体的反应就会变慢。想象一下，如果你家的门轴生锈了，门就很难打开，关节也是一样的道理。根据哈佛医学院在2022年发表的研究，关节灵活度降低会让老年人跌倒的风险增加25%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当你突然失去平衡的时候，身体需要快速调整姿势，但如果关节太僵硬，身体就来不及反应。很多台湾的长辈喜欢久坐看电视，或者长时间维持同一个姿势，这样会让关节越来越僵硬，就像一条橡皮筋，如果长时间不拉动，就会失去弹性。第二个原因，神经反应迟钝 （slowed neural response）。你的眼睛、内耳还有脚底的神经，这3个系统负责告诉大脑现在身体的位置在哪里。但如果这些讯号传得太慢，大脑就无法及时做出调整。我常常跟病人说，这就像车子的刹车系统，如果刹车反应慢了1秒钟，车子就可能撞上去了。身体也是一样的道理。当你走路的时候，如果神经反应太慢，你就很容易失去平衡。很多长辈因为长期缺乏运动，这些神经系统就会变得迟钝，就像一条很久没有使用的电线，讯号就会变弱。第3个原因，核心肌群无力 （weak core muscles）， 你的肚子、臀部、大腿的肌肉，这些叫做核心肌群，它们的工作是让你的上半身跟下半身可以协调配合。如果这些肌肉太弱，你的身体就像一栋没有钢筋的房子，随时可能垮掉。美国国家老化研究所在2023年的报告中特别强调，核心训练跟脚踝训练是预防跌倒最有效的方法。研究发现，只要规律练习这2种训练，跌倒的风险可以降低40%。你可能会想，那我是不是没救了？不是的，好消息是这3个系统都可以被唤醒，而且你不需要做很困难的运动，也不需要去健身房，只要用对方法，在家里就可以做。接下来我要教你7个步骤，这些步骤会一步一步唤醒你身体的平衡能力。这些不是理论，而是我在诊间教过数百位长辈，而且真的有效的方法。现在我要教你7个步骤，帮助你重新找回平衡。你不需要任何器材，也不需要去健身房，只要2平方公尺的空间，每天7分钟就够了。第1步，深呼吸，站稳30秒。首先，找一个安全的地方站好，双脚打开，跟肩膀一样宽，慢慢深呼吸3次，感觉你的肚子在用力。这个动作可以启动你的核心肌群。台北荣民总医院在2022年的研究发现，深呼吸3次可以改善静态平衡18%位。什么呢？因为深呼吸会让你的身体放松，同时让核心肌群开始工作。第2步，转动上背部 thoracic twist。站好之后，双手放在胸前，慢慢的把上半身往左边转，眼睛看着左边的手，停留3秒钟。然后慢慢转回来，再往右边转，一样停留3秒钟。这个动作可以让你的脊椎变得灵活，就像车子的转轴，如果加了润滑油，转动就会变得顺畅。记得动作要慢，不要急。如果你觉得不稳，可以扶着桌子做。第3步，单脚站立，轻碰膝盖。现在试图抬起右脚，用左脚站立。如果你觉得不稳，可以扶着墙壁，站稳之后，用右手轻轻碰你的右膝盖，重复5次，然后换脚。这个动作可以训练你的平衡反应。一开始可能会有点难，但慢慢练习，你会发现越来越稳。第4步，走小型8字 figure 8，在地上放2个物品。可以是枕头或拖鞋，绕着这2个物品走一个8字形。这个动作可以让你的大脑、眼睛还有肌肉学会协调配合。一开始可以走得慢，1点
等到比较熟练之后再加快速度。第5步，脚尖轻点低阶 toe tap， 找一个小阶梯或者一本厚书，用你的脚尖轻轻点在上面，然后放下来，左脚右脚各做10次。这个动作可以增强你的脚踝反应，改善本体感觉。根据老年物理治疗期刊，在2021年的研究，练习这个动作6个礼拜之后，跌倒风险可以降低40%。第6步，轻转颈部，看远方，慢慢的把头往左边转，看着左边的远方，停留3秒钟，然后转回中间，再往右边转，一样停留3秒钟。这个动作可以让你的前庭系统反应变快。前庭系统在内耳里面负责感觉身体的位置。如果这个系统反应快，你就比较不容易跌倒。第7步，放松肩颈，微笑结束。最后深呼吸3次，把肩膀往上提，然后放下来，转动你的肩膀，让肩膀跟脖子放松，然后给自己一个微笑。为什么要微笑呢？因为微笑可以启动血清素，让你的身体记住这种平衡的感觉。而且当你心情好的时候，身体的学习能力也会变好。这7个步骤，每天早上做1次就够了。一开始可能会觉得有点困难，但请记得慢慢来，不要急。陈伯伯也是从很简单的动作开始，3个礼拜后就看到明显的改善，你也可以做到的。现在让我们回顾一下今天学到的内容。我们谈到了3个让你失去平衡的原因：关节僵硬、神经反应迟钝，还有核心肌群无力。这些不是因为你老了，而是因为身体太久没有练习了。然后我们学了7个步骤，可以一步一步唤醒你的平衡能力。这些步骤不需要器材，不需要很大的空间，只需要你每天愿意花7分钟。我想再次强调，你不需要吃药，也不需要买任何机器，你只需要耐心，还有愿意尝试的心。你的身体并没有忘记怎么保持平衡，它只是在等你唤醒它。我在诊间看过太多长辈，他们一开始都很没有信心，他们说：“医生，我年纪大了，做不到。”但是当他们愿意开始尝试，3个礼拜后，他们回来跟我说：“医生，我现在走路不用扶墙了。医生，我昨天自己去买菜。医生，我可以抱孙子了。”每一次听到这些话，我都觉得很感动，因为我知道这不只是身体的改善，更是信心的重建。根据世界卫生组织在2023年的报告，跌倒是可以预防的，只要透过规律的平衡训练跟柔软度训练，大部分的跌倒都可以避免。你可能会问，我真的做得到吗？我的答案是绝对可以，但你必须开始。陈伯伯的故事告诉我们，即使曾经跌倒过，即使失去信心，你还是可以重新站稳。他现在每天早上都会做这7个动作，然后去院子里种菜。他说：“医生，我现在觉得自己又活过来了。”我希望你也可以有这样的感觉。所以我想请你做2件事。第一，从今天开始，每天早上花7分钟做这些动作，不要想太多，不要担心自己做得不够好，重要的是开始。第二，请把这支影片分享给你的家人、朋友，也许这7分钟就可以避免1次跌倒，也许这7分钟就可以让一位长辈重新找回信心。请分享给家人，也许这7分钟就能避免1次跌倒。请开始实践，让你的身体记起以前站稳的感觉。平衡不是年龄的特权，而是你每天都能重新找回的能力。谢谢你看完这支影片，如果你觉得有帮助，请记得在留言区打数字1，让我知道你有在认真看。我们下次见，祝福你健康平安。